男人口臭4年无法解决，一天多次刷牙漱口却是不见一点效果，恶臭的味道让家人都难以忍受。去医院检查，医生发现男子脑袋里竟然有一把尖刀，而男子的下巴和脖子上并没有明显的伤口。这把刀究竟是如何进入男子脑袋的呢？男子自己又为何一直都没有发现刀在脑袋里？男子又是为什么看起来相安无事呢？点赞关注，故事这就开始。这是真实发生在云南省沅江的一件事。30多岁的男人福原明明正值年富力强，但整个人看起来却是病恹恹的，经常说自己从起床开始就觉得头晕咽痛，而且浑身乏力，运动起来的时候症状就更加明显。最开始家人还以为他跑摩的的时候染上了风寒，毕竟在外面吹风淋雨，感染风寒也是难以避免的。于是福原听取老婆的建议，到村里的小诊所开了一点风寒药。可吃了些时间风寒药后，可他却觉得一点用都没有，而且几天之后，自己后面的牙疼的连张嘴都困难，甚至影响到了吃饭，只能一小口一小口慢慢的抿着吞咽，感觉牙齿、下巴、耳朵没有一处不痛的。走路的时候，每一步轻微的震动，他都能感觉到难以忍受的痛，但他却没有什么好的解决方法，只能让老婆经常帮着按缓解。可时间久了，老婆觉得一直这样也不是个事儿，便说要不咱去医院看看吧。福原却一口回绝，他认为自己这又不是什么大病，每天只要稍微的按就能缓解，何必去城里花那么多钱？老婆拗不过倔强的福原，于是退而求其次，要求他去镇里的卫生所做一下检查。可到了镇卫生所，医生上看下看，检查了很久，也没瞧出有什么毛病，只开了些止疼消炎药，并说道：“咱们这儿的医疗条件达不到要求，查不出有什么毛病，要想安心，还得是去城里的大医院看看。”可福原也没当心医生的话，回家吃了消炎止痛药后，发现症状缓解了很多，还以为自己的病已经好了，便渐渐忘了这事，又开始每天干活吃饭，过起了正常人的生活。这天福原正在菜地里劳作，一个咳嗽让福原差点吓得腿软，他竟然咳出来一口血，而且血是那种黑红的颜色，不像鲜血那样，看着似乎很不正常。福原抱着侥幸的心理，尝试着用刚才的力道又干咳了几下，这次感觉没什么事，也没咳出血来。接下来几天也没再出现类似症状，他便开始逐渐放下心来，慢慢的忘记了这件事，也没去医院做检查。过了1个月，福原的妻子察觉最近家里总是能闻到一股非常奇怪的臭味，就像是动物肉体腐烂的味道一样，而且随着时间味道越来越大。老婆终于忍受不了，便循着这股气味查找源头，这才知道原来这股味道正是从自己老公的嘴里散发出来的。老婆骂他不讲口腔卫生，让赶紧去刷牙。可福原的鼻子早已经习惯了这个气味，说自己根本没闻到。然而自己闻不到不代表别人闻不到，这种味道奇臭传播范围还特别大，出门和邻居聊天，别人站在几米外都能闻见。于是村里人看见福原都远远地躲开，福原见到村里人都开始疏远自己，终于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开始寻求解决的方法。刚开始他只能想到刷牙这样的方法，觉得这样也许就会好一些，于是这样持续坚持了很久。后来每天刷牙漱口能有10几次，可即便是这样，老婆却说还是能闻到味道。福原和家人分析，难不成是因为他长时间抽烟的缘故吗？于是福原王八吃秤砣，咬牙，铁了心的戒掉已经抽了20年的烟瘾。可是即便是这样，还是无济于事。妻子和儿子都逐渐忍受不了这个味道，变得慢慢不来他身边和他说话，而且他还出现了很严重的牙疼，痛得几乎不能说话。之前的药也没了效果，这次是真的不能再依着自己的倔脾气，便去了城里的大医院看病。瞧瞧这到底是怎么了？医生听了福原讲述的症状，最开始推断是口腔溃疡，然而拿着放大镜检查了一圈，也没发现他嘴里有溃疡的病灶。医生有些不解，便对着福原的痛点触摸按压检查病源。这一摸，医生竟然摸到福原疼痛的部位，皮肤里面竟然有一个奇怪的硬物凸起，便问福原难不成他做过面部填充手术，或者是有其他原因导致的面部骨折吗？可是福原非常纳闷，不知道医生为什么会这么问，回答道：“我没做过面部手术呀，而且自己最近也没工作，也没摔倒，自己一个老老实实的农民，更不可能跟别人打架了，自己骨折怎么会不知道呢？”医生不敢随意下定论，便让他先做个 X 光片先看看。而 X 光片的结果让医生感到意外，那竟是一个很长的物体，但从右面下巴后侧一直延伸到左面耳根部，能有10几厘米那么长，简直难以让人相信。因为 X 光只能显示出异物的大概轮廓，医生决定用另外一种断层扫描技术再次做了进一步检测。而这一次的检测结果让在场的医生们都惊呆了，只见那个物体一头宽一头尖，分明就是一把水果刀的外貌。
医生根据提供的病历报告推断，这东西很可能已经在他的脑袋里5年时间了，这简直太不可思议了。难道这么长时间他自己都没有察觉吗？这把刀究竟是怎么进到他脑袋里的？这么大的刀子在脑袋里竟然相安无事，这简直是个奇迹。自己从医多年从没见过这样的病例。医生问起福原，你脑袋里为什么会有把刀，你自己就不知道吗？于是福原回忆半天，想起了5年前的一次生死经历，也只有那次才有可能造成现在的情况。记得当时为了维持家里的开支，想到家里有辆摩托车，便打算自己开着出去跑摩的，收益还不错，觉得这是个不错的生意，本想着可以长久干下去的。可是有天拉了个乘客，目的地有些偏远，但是想到越是这样自己就越能多赚点，而且自己跑了这么久摩的，偏远地方的乘客也送过不少，就没有犹豫的让乘客上了车。中途路过一个荒郊偏僻的地方时，乘客说要下车撒尿，毕竟人有3急，他也非常能理解乘客的感受，便停下来车让他去路边解决。看到乘客站在哪儿方便，便放松警惕，背对着扭过头去。可没想到那名顾客突然掏出一把刀，趁着自己没注意，直接朝着耳边扎了过来。当时反应快，赶忙弃车逃走，还好那人只是冲着自己的摩托车来的，没有害命的打算，骑着摩托就跑掉了。当时自己痛得难以忍受，耳朵嘴角都流着鲜血，拿起手机报警时几乎都要说不出话了。警察赶过来的时候，劫匪已经跑得无影无踪，先把自己送进了医院。但是医生看着伤口没有多大，只是进行了简单的消炎包扎，包好了自己也就出院了。而当时恢复的也很快，并没有感到什么异样，只是那之后经常会浑身无力头晕，可是完全没有联想到这个上面来。医生听后只觉得福原运气是真的太好了，这神奇的经历只要有一步偏差，他都可能丧命。接下来经过专家组的研究发现，手术的难度非常之高，刀刃那面几乎紧贴着动脉，只要出现几毫米的偏差，就可能危及到患者的性命。不多久便安排了手术，庆幸医生们的手法精湛，过程十分顺利，刀子很快就被取了出来。而刀子因为长时间停留在人的体内，表面早已布满了一层保护壳，让人不得不惊叹生命的奇妙。福原躺在病房，才休息了几天就能下地行走了，而且无力、头晕、口臭的症状也全都消失。他非常感谢医生们的帮助，事情也以圆满的结局收尾。通过福原的经历告诉我们，生病了一定要去医院检查，拖久了万一出现个3长2短，怎么跟家里人交代？而且外出时也一定要留个心眼，对陌生人要有防备，不是每个人都有福原这么好的运气。本期故事到这就结束了，点赞关注我们下期再见。